它一方面能保障安全，另一方面它就可以把那个水平表现在安全情况里面提高。它现在还是所有身体的指标都是在安全的情况里面，我们就给它打一个绿灯。那么如果是黄灯的时候，就说差不多了，到边界了，这个就是你差不多到了最高限度了，你要小心了。如果是红灯的时候，也就已经很危险。我们的团队里面呢有运动生理学、力学、遗传学的专家教授。我们不单只是香港的团队，我们还邀请在西班牙、土耳其、希腊还有欧洲不同的城市里面的那个专家过来，都是运动科学的，要把我们这个项目慢慢比较完善化一点。